大家好啊，今天介绍 Worx 的 Grinder。Worx 是日本的牌子，它有1年的 warranty， 它的模特是 WU738.1 2500W 啊，它的 size 是7寸，现在开给大家看啊。是有 cover， menu book， handle 跟一个 Allen key， 还有这个是可以给你换那个片的。grinder 是可以，这个7寸的 grinder 是可以割铁、割木、割 aluminium 磨铁、磨木，它是这样子啊。看找什么其他的模式的话，可以WhatsApp我们加深啊。